欢迎回来，最后来让我们关注中国电影产业。2013年以来，多部国产电影上演了一场咸鱼翻身，以压倒性的优势超越了进口片，创造了一个又一个的票房黑马。最有代表性的是《泰囧》《致青春》，分别将12亿和7亿收入囊中。而六月底上映的《小时代》票房也已经接近5亿元，不断窜升的票房似乎一夜间将中国电影市场带入了好时光。的确啊，电影屏幕数的增长、人们观影习惯的改变以及社会化营销等等利好因素刺激了国产电影的短期繁荣，但这真的意味着中国电影进入了黄金时期了吗？今年可以说是中国电影人的丰收年，但高票房并不等于好口碑。如果说观众对《泰囧》《致青春》的评价算是褒贬不一的话，《富春山居图》《小时代》则是被贴上了烂片的标签。例如由青年作家郭敬明导演的《小时代》，虽然票房超过4亿元，但其在时光网和豆瓣网上的评分只拿到了3.5分和4.8分。那么应该怎样理解中国国产电影的发展状况？就此我们采访了国盛影业总经理高军。上半年国产电影票房可以说是喜人，总票房102亿，可能有就某咨询公司的数据显示，就有67%都是由国产电影瓜分掉了。那您怎么看待这个现象呢？您或者怎么样评价这个国产电影的表现？上半年今年上半年呢，应该说中国国产影片呢打了一个算是很漂亮的翻身仗。和去年同期比，国产片和进口片发生了一个就是颠覆性的变化。去年上半年呢是进口片压着国产片，然后今年呢就是国产片全面飘红，大概在上半年所占的票房比例，国产片占到了接近70%，接近70%。进口片呢，大概只有30多。对，媒体都评述说逆袭成功，用了逆袭这个词语。那您怎么分析这其中的原因呢？其实几个原因吧。我觉得最大的一个原因就是中国电影观众呢，出现了重大的换代。就是在12年的时候，我们做市场调研的，还认为80后是观众最主要的受众群体。但是到了13年，突然就冒出了很多的90后，这批人表现出了对电影市场消费的强劲的消费实力和消费热情。他们只关注这个影片的话题和我能否联系、能否互动，而不去苛求这个片子质量有多高、品味有多好。比如说像《富春山》啊、《小时代》啊，口碑极差，但是票房的都不差。再一个原因呢，就是说中国电影是从2013年正式开始享受呢人口红利。然后第三个原因呢，就是说2013年的上半年，中国的影院数量、银幕数量出现激增的态势。仅今年1到6月份，全国增长的银幕数量高达4000多块，而且呢，银幕的增加、影院的增加不体现在原有的票仓城市，比如说北上广深，它更多的是在，比如说2、3线城市，一些边缘省份的省会城市。那您分析了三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说中国的人口结构在改朝换代，85后、90后这批观众突然就冒出来了，但就他们可能一开始能接受，比如说像《富春山居图》啊、《小时代》这样子的一些口碑很差、内容很糟糕的影片，但随着市场不断成熟，或者是他们不断的成熟长大之后，您觉得他们以后还能够继续支持此类电影吗？对于观众来说，特别是电影的观众，他一旦发觉他的消费是有问题的，他最喜欢采取的措施是：我不再用脚投你的票，我不再走进影院了。所以今年你看，在
特别是四五月份的时候，影院的票房爆棚啊，就是单周票房全国可能达到将近10亿，9到10亿。但是进入了暑期，大家都是有时间去消费文化的时候，单周的票房有的时候只有2-3亿，就比那个时候啊缩水了很多。我个人认为都是整个市场在为口碑极差票房很高的影片在做了一场行业的买单。那是谁的责任呢？主要是我觉得是行业的急功近利的心理的责任，甚至有些还要出续集呀，趁热打铁呀，趁热锅贴饼子啊。所以我觉得这种短视的行为是中国的就是文化产业的一个完整跟风啊，全面的跟风。中国电影最终要走出国门，你不能总是在关起国门自娱自乐。你们可以看一看在国内票房大卖的这些影片走出国门之后是什么结果。泰囧在国内的票房12.8亿，在北美全北美就是5万美金。所以光靠这些影片走出国门是有问题的，所以中国的制片行业要调整自己的思路，起码你应该是多题材、多风格、多投资规模、多阵容这样的影片，才能说你的市场是繁荣的，才能说你的创作是健康的。跟美国好莱坞的电影工业相比，国内电影市场还非常的不成熟，比如过于依赖票房，收益渠道狭窄，题材和类型过于的单一，电影叙事呢也缺乏张力和人文的关怀。高军告诉记者，他所在的公司正在筹划拍摄一部科幻电影。那么在他看来，在国内拍科幻电影并没有技术难度，关键在于缺乏想象力和创造力。仅此一例就可以看出，国产电影要想成气候还有很长的路要走。